回来2分。其实，在这个落后的情况下，防守可能稍微比开局的时候打得开了一些。发球前面的这个一致性非常的好。很少连续的两边控制。大对角。这是形成了一个攻防的多拍，也是比第一局来说打得开了很多。也是对于年轻的选手来说，先把这种多拍打起来是最重要的。漂亮。这个球质量非常的高，那也是非常轻松的。